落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养在尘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问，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赞叹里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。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竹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罪，生陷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顿觉虚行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孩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违越狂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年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结盲懂顽皮大。此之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幻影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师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以具了然百超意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我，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为了勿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汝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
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谷中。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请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刘淑萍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回成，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慈悲主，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，祈求三朝大事，无灾无难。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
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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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那